停工163天对一个当红偶像来说意味着什么？这个心酸的问题的答案没有人比赖冠霖更清楚。2021年7月4日一则赖冠霖因合约官司停工163天的消息将这个许久未见的名字再度拉进人们的视野。在许多人的记忆里，他上一次轰轰烈烈的出现还是因为解约风波。据韩媒报道，赖冠霖于2017年参加了韩国某选秀节目，最终作为组合 WANNAONE 的成员正式出道并签约 CUBE 公司。可让人想不到的是，之后 Cube 竟然把它当成一件商品，不停地转让了三次，外加四家公司抽成。身为摇钱树的赖冠霖却不知情，直到2019年7月决心背水一战的赖冠霖终于收拾完毕，于是与 Cube 公司对簿公堂，最终在20年5月对其提出解约诉讼。历时两年后，这场持久战终于在21年的6月画上句号，法院宣判赖冠霖胜诉。但迟到的正义究竟还算正义吗？毕竟两年前的赖冠霖意气风发，刚回国就拿下了众多资源，同时圈粉无数。可自从踏上慢慢解约路，他不仅资源数量锐减，连行程也是少得可怜。而两年内风水流转，新进流量已把本就饱和的市场挤得一丝缝隙不留，留给赖冠霖的究竟还剩什么？就在外界议论纷纷时，赖冠霖只用一句感谢所有，便将自己的心酸轻描淡写的带过。是什么让这个年仅20岁的男孩长着一颗如此强大的心脏？是他那段经历坎坷的人生。2001年，赖冠霖出生于中国台湾，从小家境优渥，他小之后曾随父亲在洛杉矶生活，之后又回到了台湾上学。学生时代的赖冠霖不仅成绩优秀，多才多艺，长得也十分帅气。然而他怎么也想不到，正是这些让他引以为傲的优点成了别人伤害他的利器。同样是爱豆，有人深陷霸凌丑闻，有人却是被霸凌的一方。在远赴韩国当练习生之前，赖冠霖曾就读于台湾新北市立林口国民中学。学生时代的他拥有晋江男主的顶级配置，参加秋季游泳赛他能获得高年级组亚军，参加英语读者竞赛他所在小组斩获了甲等。但树欲静而风不止，有些好事之徒仅仅因为赖冠霖容貌清秀就把他视为眼中钉，再加上他性格内向，因此被肆无忌惮的欺凌辱骂。在一天天的打压中，为了化悲愤为力量，开始把注意力转移到热爱的事物上。最终在15岁这年，对歌舞颇感兴趣的他通过了韩国 Cube 娱乐公司的选拔，于是在同年10月暂停学业，他来到韩国当一名练习生，后于2017年正式出道并被送上了选秀节目。在异国他乡的日子并不好过，何况赖冠霖的性格也不算开朗，起初他只能靠着磕磕绊绊的韩语和几个摇头晃脑的动作在舞台上艰难的生存，评级甚至从 D 级降到了 F 级，这对任何一个练习生而言都是一种侮辱。但连霸凌都能熬过来的赖冠霖自然不会因为这件事屈服，他将批评的声音转化为前进的动力，给自己打造了一个逆天改命的剧本。几期节目下来，所有人都发现在赖冠霖奶声奶气的外表下藏着一颗坚不可摧的心，他也由最初的一无是处变成了唱跳俱佳，获无数本土观众的心，最终打败千军万马以第七名的胜利者姿态，作为限定组合 WANNAONE 的成员成功出道。之后这11人的团体扶摇直上，各种大奖拿到手软，带着满身的荣光，赖冠霖于18年末签约国内公司好好榜样，并拿到了热门 IP 初恋那件小事的男主一角。之后他陆续登上湖南卫视举办亚洲巡回粉丝会，被授予中国青年明星公益新力量称号，一时风光无限。当时所有人都以为他的未来会是一片星光，殊不知就在瞬息万变的娱乐圈，从来就没有什么一帆风顺。2019年7月赖桂林就 Cube 公司频繁转让自己经纪约一事与其对簿公堂，也等来了163天的停工期。2019年末正忙着和 Cube 公司解约的赖冠霖突然发现自己患上了人群恐惧症，他的通俗说法叫社恐，具体表现是过分惧怕外界的某种事物或者特定情境。与此同时，因为长时间的高强度工作，他的身体健康也每况愈下，在心理和生理的双重折磨下，作为爱豆的赖冠霖竟然拿不起麦克风唱歌。更令人绝望的是，因为原公司的合约纠纷未解决，很多机会也与赖冠霖失之交臂，他的事业就此陷入低谷。然而这个看上去稚气未脱的男孩却表现出了远超年龄的淡然，之前道道关卡他都迎难而上，这次当然也不例外。事业停滞不前的时间里，赖冠霖开启了一趟梁山之行，身处远离喧嚣的大山，看着质朴纯真的孩子，他告诉自己不管官司结不结束，太阳始终会从东方升起。所幸最终法律宣判赖冠霖成功解约，尽管比起归国初期他的资源已直线下降，但赖冠霖却自得其乐。他
表示，现在的团队虽然小，但是从来不会违背他的意愿，只会给他一些宝贵的建议。另外，尽管赖冠霖今年只有20岁，但是他的思想觉悟却远超同龄人。早在韩国练习时，他便时刻谨记台湾永远属于中国，就算因此受到不法分子的攻击谩骂，他也没有改变自己的措辞。与此同时，在经历了一次次的挑战后，赖冠霖学会了多元化发展，他不再将目光局限于 idol， 而是开始磨练演技，加入综艺。由此可见，他的未来充满无限可能。但值得一提的是，让赖冠霖成长的从来不是时间，而是他那颗积极向上的心。